今天大关一个紧接一个，市场有点应接不暇。Damp 这辱华门想必已是人尽皆知，杜家班内公关失败的一塌糊涂，今天下午才出中文致歉声明，网友们表示风太大，你说啥？此外，蒋劲夫家暴事件迷雾重重，张云鹏曝孟庭苇出轨丑闻，雪诺Kit Harington牵扯婚外情，说好的人间有真情，人间有真爱呢？就在微博被一片恩怨情仇的愁云笼罩之时，又一件令人难以置信的事情发生了。维密天使堂堂 Candice Swanepoel 与未婚夫赫尔曼尼克利 Herm Nicole 妄传分手，和门发布了一张图配文 All Over 卸改成 Eleven Nick， 没多久两人的 INS 互相取关，并且都删除了部分合照，目前未婚夫方面屏蔽了对公众浏览权限，但两人还未正式发表声明。据分析，图一中 Herman 配文 Paseo Nindo M 在葡萄牙语中 Paseo 有 broken 破裂的意思，但在俚语方面也有 going 的含义， Nindo M 则是 nobody 的意思，所以这是要自个悄悄开车出去玩，究竟有无隐喻我们也无法多加揣测。至于 Hallover NYC 应该是说手指的那个保护好你的心脏的涂鸦遍布纽约的社长佛了，有没有英语十级的小朋友解释一下，如果这些都只是烟雾弹，那取关杀恩爱照就让人很难不多想。外网网友纷纷询问是否与堂堂感情破裂，并且哭作一团不愿接受。要知道从堂堂刚出道不久二人就在一起了，堂堂维密走了11年，二人的感情之路就走了12年，熬过了7年之痒，今年刚生完二胎，平日也一贯恩爱，社长想来也没有哪个堂粉能够心平气和地接受分手现实。两人的爱情故事写出来不亚于一部电影剧本。堂堂1988年10月20日出生在家乡的小村庄，在奶牛场长大，最初在南非是一位芭蕾舞演员，早期的舞蹈训练也为堂堂成为一名优秀的模特奠定了基础。15岁时在德巴的跳蚤市场上被模特密探发现，他决心追求全职模特，此后搬往欧洲。赫尔曼尼克利赫门尼克雷出生于是一名巴西男模，拥有富有张力的身材和英俊帅气的外表，二人的初遇是在浪漫之都巴黎。那年17岁的堂堂遇见了23岁的赫尔曼，二人一见倾心，坠入爱河，约会了一段时间。因为都是模特，世间契合度要求极高，又为了见你，不远万里来形容非常形象了。同时在相当长的一段时间里，二人的恋爱关系都是十分低调保密的。在交往过程中，堂堂为了男友学会了流利的葡萄牙语，也爱上了男友的故乡，虽然经常想南非的家，但为了两人方便约会，他们大部分时间都在巴西度过，甚至买了一套房子说想在那里定居。赫尔曼趁堂堂为 Equino Gato 一位葡萄牙语中的小猫，相处模式与其说是情侣倒不如说家人。十年里堂堂的事业也发展得如火如荼，超级名模维密天使，身价过亿。直到2014年，堂堂在他的 Instagram 上发布了一张爱心合照，才让所有人都大吃了一惊，内心戏大约是神马，女神居然有男友。也正是经过十年的共同努力，2015年8月赫尔曼终于向堂堂求婚，然而婚礼进程止步于订婚，因为2016年10月他们迎来了小生命 Janet Nicole， 因为红鹦鹉的降世，也是这年不得不错过2016维密秀。但2017年堂堂强势回归大开了，尽管怀孕三个月依然笑肤平坦，可见马甲线。直到今年6月二宝 Ariel Swanepoel Nicole 顺利出生。在这对未婚夫妇相处的12年里，尽管有传言他们的感情曾遭遇了严重打击，但外界看来他们之间的关系是坚定的，因为有着多年的感情基础。大家听得多的往往是名模假富豪或者球星爱名模，堂堂的情况属于少数派，
男友赫尔曼的净资产估计略高于150万美元，这显然远低于堂堂2500万美元的净资产。即便如此，二人也扶持至今，真的很不易了。社长并希望看到二人分手，有多少人能从情窦初开走到孩子抱膝了？何况身处名利场，做到了十年如一日，这么长久的感情就此破裂，真的很让人惋惜。不过看 AA 和前男友同样是相恋十年育有儿女分手，如今也依然过得很好，好像也没那么难以接受了。感觉国外对是否婚内生子都看得很开，孩子的抚养权则能者居之，毕竟只有真正的当事人才知道他们之间发生了什么。不管真相如何，我们能做的唯有尊重堂堂的选择，也祝愿他一切安好。关注社长，了解更多时尚圈意识。